大家在买车的时候往往会特别小心，因为这直接关系到大家的安全，所以也会选择正规的 4S 店进行购买。但是在 4S 店就真的能购买到完全没有问题的车吗？因为就上了这样的当，他的车开回家第一天就有许多地方已经生锈了，很有可能被水泡过了，根本不是一辆新车。这辆车就是大家公认质量好、性价比又高的卡罗拉。提起这件事，车主就特别糟心，他在选车之前认真做好了功课，最后选定了，购车过程也一直特别愉快。但没想到他开车去按脚垫的时候，发现许多地方都有生锈的痕迹，这可吓坏了车主。他立刻返回 4S 店，打算找他们要个说法，但店里的员工直接告诉他，生锈需要喷个漆就可以了，因为刚刚提车没有多久，所以可以帮他免费喷。但这位车主还是觉得不放心，于是他就找了一个专门检测的机构检验了一下，发现这辆车在其他地方有许多腐蚀的情况。最让他后怕的还是机构告诉他，安全气囊因为周边腐蚀没有办法正常弹出，车上还有中控台支架，包括座椅内部这种地方同时腐蚀，这种情况除了水泡之外根本没有其他做法可以造成这样的问题，这辆车被水泡过的可能有90%以上。气愤不已的车主回到 4S 店要求换车，但 4S 店还是维持他之前那套说辞，只是答应给他重新喷漆，但不愿意给他换车。目前这位车主还在奔走各方为自己维权。在替这位车主气愤的同时，也得提醒大家，在确认提车之前一定要认真检查一下，毕竟买车不是一个小支出，花那么多钱还买到一辆有问题的车，就只能后悔了。